昭昭考上龙城一中，富豪爸爸送了他一套房子作为他的新家。他有家族遗传病，在班上无朋友无社交，没人一同玩耍。班主任郑希觉伸出援手，在他自暴自弃困扰缠身孤苦无依，带他脱离苦海，给他温暖的肩膀，远离故乡永川，掩人耳目。爆炸案发生，昭富所管理的工厂伤亡惨重，遇害人数比例上升，舆论导向不利于昭昭。父女俩分隔两地，得知父亲身陷牢狱之灾，心乱如麻，逃课打工，躲避仇家追捕。此时新闻已经遍布各个角落，随时都有人上门把他列入重点名单，性命攸关，危在旦夕。昭昭不在意生死，一点不畏惧死亡。也许是从小成长的环境，养成独来独往。第一次做客郑家，陈述家境，落魄后不得不遮盖锋芒，手机上经常有匿名电话威胁，有尾随者跟踪。父债女偿，经历家庭巨变，一夜之间人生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。豪宅被法院充当罪犯私有财产没收，昭昭无处可去，希觉同情心爆棚，叔父江毅让他把房间租给昭昭，长久居住。男音初见昭昭，初次接触昭昭，就被这个女孩的早熟感染。昭昭和他分享成长烦恼，他们建立了很深的友情。由于昭昭是希觉特殊关照的学生，郑家长辈便没再唠叨。昭昭随时来，随时走，有单人卧室。在希觉的怜悯陪同下，昭昭感受到师生友谊的醇厚。希觉像一道暖阳照进昭昭新房，他们成了无话不谈的朋友。另外一个男人的出现打破了和平现象，那个人是昭昭的恩人，救他一命的良医，也是他暗恋多年少女怀春时节的执念理想型恋人。读了龙城原著才懂陈宇成为何是杀死昭昭的刽子手，希觉冒死为昭昭复仇，其实暗含隐情。陈宇成医学院血液病专业医师，每年手里有多位病患，行医八年，医者仁心，抱着一颗救死扶伤的心，让稀有疾病人群减轻病痛。长相普通，路人模样，脸部瘦削，一天24小时 ICU 急诊室来回和病患打交道，对于身患绝症的儿童体贴入微，照料有加。接到医学院执行人员邀约之前，拒绝了沿海大城市医院聘请。正式入职期间，各式各样的奖项匍匐而来，对陈宇成来说，医学战场刺激紧张，越安逸的环境越不牢靠。炼狱般的考验如熔炉，医学生涯里承受过一次大变革911恐怖袭击，他心比天高，出国梦灭亡。龙城原著里讲到陈宇成一点不爱这个地方，春夏秋冬狂风怒吼，炎热的气候，漫天的黄沙，污浊空气中呼吸到胃里呕吐，站立高大建筑物头晕目眩，这座北方工业粉尘雾霾严重，像冰冷的白塔摸不透，高处不胜寒，龙城的人市井陌生又忐忑，异乡遇同僚，天籁之福，不眠不休的时刻，对死亡有了深刻理解。行医以来失眠困意绵绵，治病救人72小时内不断重复着陈医生职务以内的事情，教导实习生怎么修改医学报告，每一天度日如年，科室里好像没那么多值得挂念的人，直到那个做医疗代表的女人出现，生活起波澜。她慢条斯理地遵循着成人恋爱的节奏，拍拖牵手见家长订婚，他们有了一个可爱的女孩，有好听的名字至臻，出生在槐花盛开的季节，父女感情深厚。至臻5岁时，妈妈和小叔家男睡在了一张床，陈宇成恨透了弟弟，弟弟从小出生便是奶奶手心的宝，奶奶希望这个孙儿与幸运相伴。陈家男破例大学不好好学专业课，跟一帮狐朋狗友厮混，不学无术，坏事一桩挨一桩，大学毕业在一家大型企业做软件工程师。陈家兄弟从出生起死对头，家男与嫂子勾搭，不顾及侄女珍珍，和哥哥决裂。陈宇成婚姻巨变，离婚后前妻一人带女，珍珍想念父亲，准许1周5见一次。珍珍患有失语症，她每次见到爸爸总有亲切感，因此心有灵犀，无论在何方，两人总能用守时守信守承诺的原则化解矛盾。龙城原著护士长天阳是爱慕陈宇成的女子，相识8年，知冷知热。如果不是昭昭从中阻拦，
说不准举行婚礼。人生那么短促，仓皇的光阴如同一杯饮鸩止渴的良酒。陈宇成原先在龙城儿童医院遇到的那个坏血多、染了血友病骨髓瘤的女孩就是昭昭。那一天，昭母带着女儿问诊，她耐心地解释着昭昭严峻的病情。那时的昭昭第一次有了轻生的想法，陈宇成为了救她的命，不得已开雄性激素密集的药物，阻止血液外溢。那刻的陈宇成完全不知，善意的相救竟让女孩舍身相待。幼小古怪的昭昭就那么单枪匹马走进陈宇成心里。昭昭临走前折叠的两只纸鹤揪得陈宇成撕心裂肺，命运把他们牵绊一块，街头暗号病历本是他长大相遇的场面。那一刻，昭昭仓皇地离开病区，常年吃的药是17岁的他有了男孩的面孔，是陈宇成给了他生的念头，也使他断送活的想法。陈宇成在科室的地位崇高，第一段婚姻散场，不间断有亲属给他介绍相亲对象，不想去耽误人家女方，每次吃饭约会绝无第二次交集。门诊楼里的年轻护士对陈宇成升职加薪期盼已久，在他们眼里，陈宇成优秀，是同事心目中的好领导，医术高超，虽然离异，仍挡不住女孩的追求。他的教诲循循善诱，影响着每一个在医学行业奋进的青年人。昭昭旧病复发，郑希觉带他来医学院问诊，昭昭心情比吃了蜜还开心，因为5年前正是陈宇成把他从死神边缘拉回，时隔5年再次相见，他顺着记忆的痕迹絮絮叨叨地讲了几句举足轻重的话：我5年前来过这儿，陈大夫，陈大夫，你不记得我了吗？那时候我小学还没毕业，是你把我从永川带到这治的呀。龙城原著提到陈宇成做慈善事业，在老院长嘱托下，年年要去永川带回几个得病的孩子治疗，病患生来就流着坏的血，这类并发病几率大，时间长了血液科就成了市里的重点项目。龙城医学院固定派人到永轩做课题规划，永轩人的血友病经一些老妇所言，鬼魂折腾，得上血友病。就像昭昭叙述，有的人一直吃药从不复发，和所有人一样活很久，有的人时不时复发，隔几年去次医院，担惊受怕的活很久，还有的人复发的时候会突然从慢性病转成急性的。昭昭心中一直记挂着陈宇成那油然而生的喜欢爱慕，在时光的隧道蔓延，他的单恋变成了苦思冥想的等待。当年的他12岁，患上慢性再生障碍性贫血，花大量医药费，陈宇成行医很少受贿，在昭爸再三请求砸两落钱只能答应，这一允诺给他暗淡的生活附增伤疤。记忆像翻滚的大海，很多轻描淡写的事随意发酵荡然无存。昭昭家的事迹败露，钱被冻结，唯一的银行卡金额作废，等着他的只有两条路：接受死亡信号，学校捐助。大难临头，谁也逃不过宿命的惩罚。雁过留痕，人情薄凉的世道，又有谁会同情一个被病魔折磨的杀人犯之女？人心隔着一堵撞不开的墙壁，友情亲情如破碎的石头，生不了根，发不了芽。昭昭二次生病晕厥，公司股东下属救济，解燃眉之急。而这次危机形势对所有人都不是好兆头，从慢性转为急性，可能会有无数突发情况。昭昭的身体越来越差，48小时抢救，郑希决判的好消息。郑希决第二次和陈宇成交锋，陈宇成始终不回顾和昭昭相识这5年坚守医德医理，实际上违背了医学上的真。读完龙城原著，我才知他爱上昭昭不敢越轨的扎心现实。一个名声在望的专业医生怎么可能对一个小17岁的未成年动情？只是情窦初开的昭昭哪里懂老男人的居心叵测。郑家人对昭昭的处境尤为疼惜，郑希觉从陈宇成对昭昭的关爱中看到了爱心，可惜这种东西消失不见。陈宇成从头至尾皆是推昭昭放弃生存权利的恶魔。原著中这一段催泪，昭昭出院，假如没有陈宇成的准许，他那帮龙城亲戚的撺掇也不会有那样凄凉结局。郑希觉陈宇成最明显的差异，一个把昭昭当作家人捧在手心的妹妹，一个视人命为草芥。
昭昭亲手葬送在喜欢男人手里。她之所以在病情紊乱时期离去，不仅对生死有了新认知，还有陈宇成从中洗脑。陈宇成既不是圣人，更不是素养方面优秀的顶尖人才。从昭昭体力虚弱讲出的最后一句话，我用不着学校，没有人会帮我的，他真的走投无路，没人投靠。不是，这中间陈宇成推波助澜，他是名正言顺的杀人凶手。郑南一心里咒骂陈宇成，昭昭最后一席幽会陈宇成，在那间不算豪华的小屋，书里这一幕让已婚离异男放手对小姑娘的爱。昭昭先后用了三招：美人计、空城计、反串计。人到迟暮之年，独守空居，纵然身边有天阳那样的俗而不凡美女，在陈宇成眼界，天阳没比不上昭昭。昭昭任性撒娇可以纵容，彰显男人人格魅力，这也是他跳入昭昭的感情陷阱无法自拔的事实。昭昭败下阵，以三句话让陈宇成放下威严。昭昭想活命，想要见到判刑的爸爸。陈宇成利用这个弱点，对于昭昭的色诱没上套，他一口否定郑希爵的教育。谁叫你用你爸爸做借口的，怕死就是怕死，连衣服都敢脱，这个也不敢承认了。你就是想活，你为了活下去可以连脸都不要，这关你爸爸屁事？你们老师就教你们自欺欺人吗？看着昭昭实在不想在医院待，付不起昂贵的问诊费，做了一个悔不终生的抉择，打开了身旁的背包，把几盒药还有几盒针剂放在地板上。这些是我刚才从医院开出来的，就是你这些天用的药，你不用担心，我有办法搞定医院那边的账。你自己会不会打针？算了，我跟天阳说一声，就是护士长，他可以帮你打。龙城一中关于为昭昭申请助学资金一事闹得满校皆知，校园贴吧有两批人跟风带节奏，凑热闹的人拥挤，上升到人身攻击，人格侮辱，这是天大的不公。陈宇成和昭昭达成协议，昭昭因扎针触破血管，血流不止，及时就医。天阳的一通电话把昭昭结局改写，缺3500元费用。郑南因与郑希爵最后的摊牌，揭开昭昭生前丑闻。郑希爵的恨点燃了对陈宇成的怨气，直到抢救无效，呼吸衰微，好好的一女孩去了天国，死于弥散性血管内凝血。陈宇成在那一小时内救别人的命，眼睁睁注视昭昭血液凝固，叮咛护士长和血库交涉，不交钱一切寸步难行。也就是说，龙城医学院伤人性命的手段阴险，穷人看不起病。昭昭的死揭露了陈宇成的无情。陈宇成在昭昭死后批判郑希爵的话更可恨，我知道你现在需要有个人为他的死承担责任，你可以去告我，不过你最好咨询一下律师，看看你有没有代表那孩子当原告的资格。两个男人谁也不想饶恕谁，手上的血，强烈的斥责，似乎没有一样东西对他有利。不管郑希爵再怎么反击，他仍然是那副德行，他假如能为昭昭之死愧疚赎罪，也不会有那么惨烈下场。郑希爵的破口大骂一点没让他意识到危险来临，在医学岗位圆摸打滚11年，见识了生死离别，他的工作是一份选择权低的职位。庸医的品德败坏，总有人惩戒。龙城援助逼迫郑希爵撞残陈宇成的内在因素，陈宇成让医生行业风气糜烂，陈宇成扮演的是胜者面容，负罪感少。选在周五，陈宇成与珍珍相见的日子，为的是提醒陈宇成前几天因为你的疏忽，你致死了在苦难边缘的另一个女孩，她也有父亲。既然你这么薄情寡义，不在意和昭昭5年的病友情，一命呼呼是最好的局面。人世间的世事无常，世态炎凉，在故人重逢的场面演得那么动情。龙城后半本体恤希爵，感叹昭昭那由盛转衰的坎坷岁月，风雨漂泊无处去，此时安心何处才有家的身影。